骗足啊！啊，你公司两个少年啊，阿欠甲阿昌的代志，到底你处理安怎？喂，你放心，我们绝对挺你到底。这是后山，只有二寸，无入路啦。从现在开始，知道的。我兄弟就是要有我爸母，要你的爱。阿伯，你照一下镜子啦。我叫耀文，你可以叫我阿文就好了。部门，当流氓啊，老大啊，王八蛋！您得赶紧走哎，走，看我表演。不然我这样，人要有去拍篮球，这个身体，好干唔得。我还蛮喜欢打球的。